2019年，一名中国留学生在日本被执行死刑。然而，国人在看到这则消息之后，却称他该早点死。一般来说，只要在日本犯下的命案不是太恶劣，是不会判处死刑的。那么，这名中国男子究竟犯下了怎样不可饶恕的罪孽？又为何在日本被执行死刑呢？2003年6月20日，一位日本渔夫照往常一样来到福冈鸠崎码头打鱼。可就在渔夫刚把网撒开时，却发现远处好像有个什么东西飘了过来，等到渔夫近眼一看，竟直接把渔夫吓倒在船上。原来远处飘过来的东西竟然是两具尸体，于是他们赶忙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当警方赶到现场时，眼前的景象惊呆了众人，因为这两具尸体的死状非常惨烈。其中有一名男子尸体的手腕上绑着10公斤的哑铃，而他的脚踝上却绑着一个小女孩的手腕，这样的死状非常像日本黑帮的所作所为。于是警方立马对这片海域进行了打捞，没一会儿，搜救队便接连打捞出了一个女人和一个男孩的尸体。经过警方调查之后，这四个人正是失踪的松本一家。后来警方通过监控确定了犯罪嫌疑人，他们分别是中国留学生魏威、王宁和王亮。那么他们为何要犯下这起灭门惨案呢？这一切还得从他们来到日本留学开始讲起。2003年，魏威为了能够提升自己的能力，便乘坐着飞机来到了日本福冈大学学习。但谁也没想到的是，这竟然是他踏入深渊的开始。来到福冈大学之后，魏威确实是每天上课听讲学习，但时间一长，魏威因为语言不通的关系，再加上自己孤僻的性格，并没有多少同学愿意跟他一起玩耍，所以孤身在外的他很是渴望能有几个知心的朋友。无奈之下，魏巍只好将自己钻到了网络的世界里，每天都是上网来消磨时光。但在日本花钱如流水的日子，让魏巍几乎走到了崩溃的边缘。也就是在这个时候，魏巍结识了杨宁和王亮，他们两个都是从中国留学过来的，所谓他乡遇故知，他们很快就成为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。而王亮和杨宁的出现，也让魏巍的心里获得了极大的满足感。从这一刻开始，魏巍为了兄弟的情谊，他连上课都不去了。殊不知，这正是魏巍跌入黑暗深渊的第一步。2019年，一名中国留学生在日本被执行死刑。然而，国人在看到这则消息之后，却称他该早点死。这是为什么呢？魏巍有了王亮和杨宁这两个朋友之后，每天都是沉迷于享乐，似乎忘掉了他们来到日本留学的初衷。很快，他们身上的钱就被挥霍完了。这时，王亮却提出以入室抢劫的手段来快速获取金钱。这个提议一出来，杨宁和魏巍也被眼前的利益冲昏了头脑，三个人便一起商量着了计划。2003年1月10日，他们三个人趁着学生上课期间，偷偷溜到了学生宿舍里进行盗窃，并成功盗走了10万日元的财物。经过此事之后，三人也是初次尝到了甜头，这种欲望就像是打开了潘多拉的魔盒，一旦打开就难以收手了。但他们发现学生手里的钱还是太少了，根本填不饱他们的胃口。于是他们便决定把目光看向了学校外面。经过一番调查之后，魏巍三人将目光盯上了松本家，因为他们发现这家的男主人住着别墅，开着奔驰车，便断定松本家一定是有钱人。2003年6月19日晚上，三个人做好了充足的准备，便偷偷进入到了松本家里。此时松本的老婆还在浴室里洗澡，而他的两个孩子正在屋里玩耍，并没有注意到有三个小偷已经进入到了自己的家里。而魏巍三人进入到屋子里之后，便立马开始翻箱倒柜的找钱，却没想到翻东西的声音竟然惊动了松本的孩子们。看到家里突然出现了三名大汉，孩子立即开始大喊自己的妈妈。杨宁为了不让声音传出来，立马上前用绳子勒住了孩子的脖子，避免他们发出声响。谁也没想到的是，由于杨宁的力气过大，导致孩子因为窒息离开了这个世界。而听见孩子们声音的松本夫人也是赶忙冲出去看看发生了什么事情。谁知松本夫人刚一出来，就被魏巍三人给控制住了。只见三人用刀开始威胁松本夫人，要求她说出银行卡密码。但无论三人怎么威胁，松本夫人依然没有松开自己的嘴，他们只好将松本夫人给杀害了。没过多久，男主人松本刚一回家也惨遭毒手。杀完松本一家的三人脸上依然没有丝毫慌张，因为他们早已想到了应对之策。他们准备将脏水泼到了黑帮上面。
于是韦唯三人用手铐将这几具尸体用手铐给铐起来，然后扔到附近的河里，伪造成是黑帮下的手。等他们三人解决完抛尸的问题之后，便开始将搜刮来的3.7万日元进行分赃，而这些钱换算成人民币也只有2000多元。谁能想到这些丧心病狂的凶手们竟为了2000多元做出一桩骇人听闻的惨案。2019年，中国男子在日本被执行死刑，死之前给家里人留下一字家书。那么他为何在日本被判处死刑，而那封家书上面又写了什么？他们在杀完松本一家之后，本以为自己抛尸的手法天衣无缝，殊不知第二天尸体就被渔民给发现了。经过日本警方调查之后，他们确定了犯罪嫌疑人魏威、杨宁和王亮三人。可当警方到达他们的家里时，早已经是人去楼空。原来王亮和杨宁在作案之后就赶忙回到了国内，而日本警方也是联合中国警察直接在国内将王亮和杨宁给抓捕了。经过审讯之后，两个人都承认了自己的罪行。2005年，辽宁法院最终判处杨宁死刑，而念在张亮有主动自首的情节，只判处了他无期徒刑。而魏威并没有跟随他们两个人回国，依然躲在了日本。但躲得了初一，躲不过十五，魏威最终还是被日本警方给逮捕了。2007年，魏威被日本法院判处死刑。他在被关押的时间里，还给远在天边的父亲写了一封家书，上面只有一个悔字。难道魏威真的是发自内心的忏悔吗？其实并不是。魏威在日本受审期间，他多次要求自己非主犯的名义进行上诉，试图来逃避自己的责任，但回应他的全部都是维持原判。直到2019年，日本法务大臣森雅子才签署了魏威的死刑执行令。那么为什么被判处死刑的魏威在当年并没有被立即执行呢？这是因为日本对于死刑非常严格，只要不是犯下什么太深的罪孽，基本都不会被判处死刑。日本在50年期间也仅仅只有50人被判处死刑，可想而知魏威所犯下的罪孽是有多深。而他也成为了第一个在日本被执行死刑的中国人。在这里我想说，杀害无辜无论是在任何国家任何时候都是属于天理难容的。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这是我们中国的古训，放之四海而皆准。我再次呼吁大家，请理性爱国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你对此有任何看法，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